Hello， 星浩，为你将比赛重点画上星号。继续年的魔兽之后呢，穿了许久的表弟终于在18日正式官宣加盟台啤云豹啦，在网络上也掀起了一阵热烈的讨论。虽然目前是只有说会出战市场主场的赛事，但身为前 NBA 明星中锋，他有着入选世界全明星赛和两次年度第二队的荣誉，单季场均最高得分曾来到27分，是个不折不扣的顶尖球员。能在台湾一睹他的风采，想必也让许多球迷非常兴奋。不知道有没有机会刮起一阵表弟旋风，虽然听起来有点奇怪就是了。今天要回顾的是他在2016年1月对上黄蜂的比赛，他在这场狂轰了生涯最高的56分，整场黄蜂队是完全拿他没有办法。有趣的是，当时的黄蜂有大家熟悉的林书豪在胜，他在这场的表现也相当不错，有着20分11助攻的双十演出，两队是一路激战到二度延长才分出胜负。那么话不多说，就让我们坐上时光机，一同来回味当年的这场经典比赛吧。这场黄蜂最终有多名伤兵，当中包括先发的 Batum 和 Zeller， 林书豪也因此被拉上了先发阵容，搭配后场的 Walker、 前场的 Hairston 和 Williams 以及中锋 Spencer Hoyes。 国王的部分则是排除了 Cousins 和 Colin Stein 的双塔，搭配 Rondo、 McLemore 还有 Rudy Gay。 开赛不久，国王的这波进攻， Cousins 在湖顶拿球，开始要跟 Gay 来一个手递手，结果 Gay 突然往篮下空切，接获表弟的妙传灌篮得分。谈到表弟，大家对他印象可能都是很擅长得分哦，但当年的他可以说是联盟最会传球的常人之一，这让他在进攻端是更难以阻挡。下一波他在罚球线的位置接到球， Walker 内缩协防，于是他传给了左侧的 Rondo， 空挡三分球出手投进。接着国王开始做机会给表弟，这边 Rondo 喊了一波战术，双手交叉指示队友为表弟设一个 cross screen， 让他能够在低位接球。防守的 Williams 想要站前阻止，但 Rondo 隐蔽的传球及时送到了表弟的手上，转身直接狠狠暴扣篮筐。对球也是同样的战术，黄蜂人才战前防守应对，但后方的协防离得太远，让国王再次用高调越过防守， Cousins 在篮下轻松再拿两分。当时的他刚拿下西区单周最佳球员，也在对上六马的比赛以48分刷新个人单场得分纪录，甚至在当月他已经有7次超过30分10篮板的演出，可以说是当时联盟状态最火烫的球员。这球他抓下篮板后一个人带球，快速推进一条龙杀入禁区上篮得分，这在当时真的没什么禁区球员能够做到。第一节打完，国王队取得了15分的领先。不过来到第二节，黄蜂在林书豪的带领下吹起反攻的号角，自由挡拆后切入篮下，漂亮的假晃骗过对手，转身中距离拿下两分。接着人是左侧和 Kaminsky 的配合，利用挡人绕出来接球后，看防守者走掩护的下方，毫不犹豫三分球出手命中。接着还没有结束，下一波转换进攻时，他趁防守还没站定位，连续的换手过掉一线，后桌部闪过 Cousins 得分。眼看黄蜂就要将比分追上，国王又将球交给刚回到场上的表弟，这次书豪在后方的协防，让 Rondo 的传球多花了一点时间。拿到球后，表弟必须赶紧发动进攻。只见他转身后，球还掉了一下，但随后高难度的后仰出手还是被他给投进。因为黄蜂队挡不住，所以国王持续使用相同的战术。可以注意到，他们都是让后卫来替表弟掩护，因为这样黄蜂队就不能换防，能帮助他要到更好的位置。这球同样是站前防守，Rondo的传球依旧越过了防守者的头顶，协防的后卫想要破坏掉，结果被强壮的表弟完成净算加罚。必须说，黄蜂的防守实在是执行的不好，使用战前，但后方的协防都来得太慢，表弟自然不会错过这个机会，频频在篮下强打要到分数。后续黄蜂也有尝试不要战前，但表弟还是能在对抗后用勾手将球放进，且只要被他在太深的位置拿到球，他的技能包实在是太多元了，很难去判断他会用什么样的方式出手。最后转身后面对协防，侧身仍将球塞进篮筐，真的是非常夸张哦。而这时又是林书豪跳了出来，帮助黄蜂队咬住比分。这球手递手后接上挡拆，中距离盘球吸引表弟对上来，再漂亮传球交给下滑的 Hoyes 灌篮得分。接着同样的战术，这次表弟就选择沉退保护禁区，于是书豪中距离直接拔起出手投进。靠着他单节攻下11分活跃的表现，黄蜂将两队的分差些许追进，中场国王以56-46领先黄蜂10分。来到下半场，第一波黄蜂为状态好的书豪设计了战术，利用一个 Iverson Cut，
也就是两个轴区的掩护绕到另一侧，而第二个球员设下的是背挡，试图创造篮下的机会。第一排空档没有出来，所以苏豪利用下挡出来接球，成功抢到空间，切入再传小球给篮下的 Williams 得分。而这波和上半场同样的战术，左侧的挡拆配合吸引到两名防守者，传给空档的 Williams 再拿两分。这场的 Walker 状态并不好，所以主要的攻势都是交由林书豪来发动，他也打得相当沉稳，不断做出正确的判断。这球又是左侧的挡拆配合，这是他换手走底线，迫使国王防线内缩，找到右侧底角空档的 Hairston 三分出手投进。面对黄蜂急起直追的攻势，国王这边还是得靠表弟来扭转局势。这次的战前防守，黄蜂已经做得比较好，后方的 Hoyce 又及时过来协防，但是被表弟钻出空间，假动作骗起 Hoyce， 又是一次的 N1。这同时也是 Hoyce 的第四犯哦，对轮替吃紧的黄蜂来说是个坏消息。教练还是选择继续放他在场上，但因为怕再领到犯规，要限制表弟的难度就变得更高了，很多时候变成都只能够放掉。不过他的进攻端的表现相当不错，身为当年少数的延伸5号，他频频在不对出来的表弟面前投进三分球，加上林书豪、Williams 和替补射手 Daniels 都相继开火，黄蜂单节攻下了42分并反超了比分。而国王这边主要还是 Cousins 一人在撑，不管是面对 Williams 还是替补的 Hansbrough， 他都还是如入无人之境一般继续拿分，只是球队单节还是失太多分了，导致三节打完变成由黄蜂领先4分。第四节的前段，表弟先在场下休息，而回到场上后，他的状况也没有冷却。这球接球后转面框，刺激往底线突破到另一侧插板得分。尽管书豪有及时协防，但是没能够挡住他。且因为防守的注意力都在他的身上，所以其他队友只要积极的跑动，就能够获得好的得分机会。这球他被包夹后传给 Rondo， 再转传给空切的 Caspi 灌篮得分。剩两分钟时，国王落后6分。Cousins 又一次低位强打，面对 Williams 将球放进之外，还要到犯规。不过黄蜂这边真的是多点开花，替补的 Daniels 扮演了板凳骑兵的角色，不断在外围放冷箭给国王队总伤害。眼看距离比赛结束的时间越来越少，表弟这次选择在外围直接出手，没想到也被他给投进。两队就这样不断的拉锯，这里他尝试再从低位进攻，但转身时球被协防的 Walker 给拨掉。他对裁判没有享受非常的不满，一直看向裁判抗议，最后直接对 Walker 犯上一规。这犯规实在不是很聪明哦，除了是他个人的第四次之外，也从 Walker 上罚球线轻松拿下分数。情绪控管一直是表弟的一大问题，又陷入5分落后的国王还是只能再把球交给他，自己捅的篓子自己解决。这里他假晃稍稍骗起了 Hoyce 的重心，下球切入大跨步暴扣篮筐。接着黄蜂的进攻都没能把握，让国王队有了追上的机会。关键的一波边线发球，由 Gay 转向为表弟射一个背挡，这成功帮助他直闯篮下，球虽然没进，但要到了 Hoyce 的犯规，他两罚稳稳罚进，帮助国王队超前比分。接着还是 Hoyce 的第6犯，表现出色的他因而犯满离场。落后1分的黄蜂在暂停后选择交给 Walker， 在切入的过程中他遭到国王队犯规，所以又换他上罚球线执行两次的罚球。第一罚他顺利命中，但第二球却弹框而出，因此平手两队必须加班打延长。两队在前一次的交手同样是杀进到延长赛，当时是靠着林书豪优异的表现带领黄蜂最终拿下胜利。而在这场延长赛的一开始，他就先是在切入时造成了表弟的犯规，让他领到个人的第5次。接着在挡拆后面对换防的 Collins Stein 的防守， crossover 之后中距离跳投出手命中。而国王这边也马上做出回应，球先是给到了 Rondo， 黄蜂又想站前防守表弟， Rondo 见状一个高调交给表弟，空中接力灌进还造成犯规。这球实在是太精彩，灌进后的表弟也大吼释放他的情绪，而 Rondo 在这场是送出了20次的助攻，可以说是为表弟为好为满。只是他们没料到的是，黄蜂的 Daniel 手感仍旧发烫，不久后用底角的三分球将领先给要了回来。但没关系，国王队还是继续靠 Cousins， 又一次外线的假晃后切入，这次加入了一拍变挡摆脱对手，伸长手换到右侧完成上篮。接着落后2分的情况下交到低位，
Kaminsky 还是挡不住他，被他用右手抛进两分。结果两队在延长赛仍无法分出胜负，必须进入二度延长再战五分钟。来到二度延长，全场球迷都来期待表弟带领他们获胜。没想到在一次篮板的争抢中，他被裁判吹了进攻犯规，不进的两分不算之外，再是他个人的第六次。第四节那意气用事的犯规，终究还是反咬了他一口。在他下场后，两队有很长一段时间都没有得分。落后的黄蜂一直喊出暂停，部署一波进攻。回来后成功用掩护为 Daniel 创造切入的空间，上篮拿下两分，将比数扳平。五秒时刻，国王由 Rondo 掌控球权，挡拆后传给外围的 Casby， 下球切入，再交给 Collins 带灌篮得分。又再度落后两分的黄蜂用掉了他们最后的暂停，由林书豪负责边线发球，球员交叉绕开后， Kaminsky 为 Daniel 设一个下挡，让他得到一拍接球的机会。而在三分线外一大步的他竟然直接拔起，结果球就这样被他给投进。只能说这场的他实在太神，把握住上场机会攻下了28分，包括11投8中的外线，让全场的球迷看的是鸦雀无声。而国王的最后一集在没有表弟的情况下，最后是由 Collinson 来做出手，球没能弹进，结果就是由黄蜂队收下了胜利。这场是在当年我就印象非常深刻的一场比赛，当时我虽然是在为林书豪加油啊，但同时也为表弟的全能感到赞叹。那时候的他真的是一名实力和观赏性兼具的中锋，要不是生涯后来接连遭遇伤势，说不定现在的他还是能在联盟占有一席之地。不过虽然他的 NBA 生涯已经暂时告一段落，但现年33岁的他篮球之路还没有结束。我已经买好台北云豹的票，打算到时候进场看看这名前 NBA 的顶尖球星。不知道大家对表弟擂台有什么看法呢？会不会想要进场一睹风采？都欢迎在底下留言分享。那一样喜欢我影片的话，不要忘记帮我按下喜欢，并且订阅我的频道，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了。感谢大家今天的收看，我是星浩，我们下一部影片见，拜拜。